就是这个 NLP 顾俊卡的这个课程，你完毕了之后，有些什么新的想跟我们分享一下吗？在这三天的课程里面，我真的是学习到，而且就是我会时常找不到自己，所以在这个顾俊卡里面，我会觉得很神奇。 就可以达到，就是得到我要的那个答案，就是会有给我一些提示，就我会感觉到，无论是在我的生活当中，还有事业的当中，就是都可以运用到它，这些工具这样子，都可以让你通过这个一定的方式找到自己，然后活得更精彩，活得更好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 好，谢谢伊爸，谢谢。谢谢，感恩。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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